都说朋友多了路好走，但朋友不是靠数量，而是靠质量。真正的朋友没有几个，还有亲戚很多都是趋炎附势。当你有钱的时候，大家都喜欢礼尚往来，当你穷的时候才知道什么叫人情冷暖。一个人穷的时候，亲戚朋友都看不起你，而我们还会发现，真正厉害的人都喜欢独来独往，因为舍去了依靠谁的想法，才有了无所畏惧的勇气，才憋一口气一举成功。也许你还是要反驳这样的观点，因为成功的人身边有很多人关心关注，其实不然，他们内心依旧是独来独往的，身边大部分的人都是利益关系或者是工作关系，称不上真心朋友，大家相安无事，其实是各需所得。知乎上有个话题，岁月见人品，哪类人最值得深交？看到一个高赞回答，颇为感同身受，特别喜欢那些气质清冷的人，世间纷扰无一事能扰乱他的心，不会过分热络，从不讨好他人，眼中只有脚下的路，没有多余的情绪。他们不是冷漠，只是将柔情都留给了生命里最重要的人。看似不问世事，却不忘关注身旁陌路的老人小孩，随意伸手就帮了，善良不着痕迹，深以为然。待人友善是修养，独来独往是性格，沉默寡言是淡然，究其根本不过是处事清醒罢了。那些喜欢独来独往也不爱说话的，往往是这三种人。经常自省的人沉得住气。哲学家帕斯卡尔有句话说得很深刻，几乎我们的所有的痛苦都是来自我们不善于在房间里独处。因为不善独处，所以很难平静下来审视自己的内心，因为无法静心，所以难以打理好生活的各个角落，因为一团乱麻，所以只能在喧嚣的人群中随波逐流。古时候正逢盛夏时节，天气十分炎热，许衡在赶路时看到一棵梨树，路过的人看到后便争先恐后抢梨吃，只有许衡坐在树下不为所动。有人见状问道，你为什么不吃个梨解渴呢？许衡回答道，不是自己的梨不能随意摘取。那人笑着说，如今是乱世，梨树应该都没有主人，大家都在摘，你又何必介意？许衡听完这份言论，立即表示，梨树没有主人，我的心难道也没主人吗？经常自省，不论大事小事都克制自己的欲望，与世无争，成就了这位思想家的一生。生活常常如此，那个被指责不合群的人，其实只是坚守着自己的初心，沉得住气，不因环境而变。众人都在向往黑夜的神秘时，只有他反其道而行之，毅然决然奔向黎明。尽管这条路很孤独，或许还布满荆棘，但却足够安静，让人心中始终保留清醒，督促自己前进。美国作家梭罗年轻时曾独自搬去瓦尔登湖畔隐居过两年，远离城市的喧闹后，写出了那部影响无数人的著作《瓦尔登湖》。后来有人问他，一个人住在那里一定很孤独吧？梭罗笑着回应，经常独处使人身心健康，独处时更能够清楚地面对现实，从而成为更好的自己。独处时离开人脉的支撑，世界并不会变得更小，而是变得更广阔。即使孤身一人，但常自省就无愧于心，便能对这个世界温柔以待。真诚厚道的人将心比心。为什么说喜欢独来独往的人最值得深交？仔细想想，或许正是因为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开始得快，也结束得快。社交圈很广的人不一定会真心待人，交朋友大多只是出于某种目的。平日里经常独行的人，虽然好友只有一二，但都会是一辈子的知己。速热的人也速冻，慢热的人最长情。以十倍速接近你的人，必定会以十倍速离开。慢慢对你打开自己世界大门的人，必定以最真诚的姿态迎接你的到来。就像你身边那个总是缺席聚餐的老同学，
在你有难时，他还是会不离不弃陪你渡过难关。就像你身边那个很少发表观点的同事，在其他人眼中只剩下利益时，他还能保持善良本分做事。就像你身边那个慢热不善言谈的老友，生命中多少人离散在前行路上，可他却一直都在。有位网友总结得很对，喜欢独处的人性格深沉内敛，但却很真诚。如果你有幸结识这样的人，你会渐渐发现他的靠谱和内敛终会被他不愿流于表面的丰富情感所感染。懂得和自我相处的人，能够将自己生活打理得井井有条，总会让人相处舒服，相处舒服便能久处不厌。内心强大的人独立自由。演员陈瑾曾提到一个观点，一针见血，人始终都是孤独的，不管你有家还是有孩子，一个人一辈子始终是和自己相处。自由就是你孤独的站立，不依恋，不惧怕，有些事情别人根本帮不到你，只有你自己。真正的强者早已做到了这一点，不依恋人际关系，不惧怕孤独寂静。复旦教授陈果在走红后遭到许多非议，因为曾在节目中读错了一个生僻字的读音，被全网攻击。人本就不是全能的，况且读错音在很多名人中也是常有发生的事，但还是有人揪着这些不放。慢慢的，网上有人指责他讲课都是快餐文化，有人传谣称他被复旦大学停课。从那之后，陈果很少出现在公共的视野中，停更了微博，很少会在社交媒体中看到他的影子。对于诋毁，他不争不辩，对于质疑，他一笑而过。他将更多的时间用在了课堂上，每天尽心尽力备课，用趣味的方式让学生收获知识。大起大落之后，他不再是爆红时的他，却依然是自信强大的自己。有学生表示，经常在学校食堂里看见陈果老师戴着有线耳机，不会轻易被人打扰，安静地活在自己的世界，并不理会流言蜚语。正如他所说的那样，喧闹任其喧闹，自由我自为之，我自风情万种，与世无争。内心强大的人都将自己活成了一束光，即便人生偶然经历挫折，也自会有光照进黑暗，不会被任何变化影响，有能力改变自己，有勇气接受变化，胸中千灵万壑，眼里永远坚定，不会为人来人往忧思，对过往一切情深意重但不回头，对未来充满期待但不压住于未来。所谓强者大概正是这样，看透了这世界有多糟之后，依然憧憬这个世界的美好，认清了生活的本质之后，依然对生活充满热情，经历了情感伤痛之后，依然相信真心，经历过朋友背叛之后，依然相信长久。你和人交流的时候，总是或多或少被人左右思想，因此一个人沉默寡言是给自己更多独立思考的时间，是和自己的内心对话，是反反复复论证之后给自己一个肯定的答案。曲折都是路，只要方向没错，哪怕是迂回前进也会抵达目标。人活一世，从出生到接受教育，最后踏入社会生活，仿佛一落地一切都被安排妥当，我们马不停蹄地赶路，别人在做什么自己也效仿学习，仿佛只有这样才是正常的。其实不然，真正厉害的人从不在意别人怎么说怎么做，而是专心书写自己的人生剧本。俗话说，成功人士的方法可以借鉴，但他们的成功却不可复制。独来独往的人喜欢主宰自己的生活，知道自己有所能有所不能。曾经刷爆社交圈的演讲《余生很长别慌张》告诉我们，谁的人生也没有设限，没有谁规定什么年龄就该干什么才是正确的选择。独来独往的人从来不会在意别人的选择，因为他们内心坚定，享受自己生命时区的节奏和步调。独来独往是一种选择，更是对生活的态度，不是不可以合群，而是不愿意，
自己主宰着生活，比附和别人的笑声要洒脱，要痛快。独来独往的人从来都是自己命运的操控者，没有过多的人际牵绊和负累，把人生演绎得淋漓尽致。独立行走于世间的人都是平淡日子里的英雄。很认同一个观点，活的孤独是常态，享受孤独是姿态。喜欢独来独往的人亦有他人不懂的优秀，在避开车马喧嚣后，还是能在心中修篱种菊。如果你是喜欢独来独往的那个人，希望你永远活得坦荡，热爱自由。如果你有幸遇见一位喜欢独处但又对你真心以待的朋友，请好好珍惜。